有的人心思很重，感情很浓，总是想的太多，将自己很难过，总是在乎太多，隐藏了自己的脆弱，害怕着被忽略，又怕自作多情，担心着被忘却，只能爱个心疼，发现少了一个朋友，却找不到如何挽留的理由，察觉淡了一份感情，还无药可救的苦苦奢求。心思重的人活得很累，感情深的心容易破碎。其实感情没有纯粹，何必拿你的有所谓化他人的无所谓，你多愁善感，你惶惶不安，都是自己找的罪。留得住的人不需费力，留不住的人不必费力。失去的东西回来了已经不需要了，失去的感情回来已经不重要了。感情上拿得起放得下很重要，放弃一个人挺简单，不要见不要见，放弃一段情何其难，偶一段丝还连，走不进的世界就不要硬挤，拿了别人作践了自己，得不到的感情就不要强求，丢掉了尊严得到了慢待，离开不是绝情，是留下来没有人看重，放手未必轻松，是伤透的心不想再疼，留不住的沙何不随手扬了它，放不下的人就努力别去牵挂，人都有底线岂能被践踏，心都有诚恳岂能被玩耍，没有不会谢的花，没有不会暗的心，没有不会散的席，没有不会淡的情，对于某些放手即便一万般的不舍，却找不到留下来的理由，对于某些爱过宁愿满心伤口一个人独走，只愿爱的人能把幸福拥有，也许最后的疼爱是手放开，不是不爱，而是太爱，不是握不住，而是不忍心。感情不怕受伤就怕心凉，心情不怕感伤就怕绝望，多少次试着遗忘，忘记却是不可以挡，多少个夜不能寐，辗转反侧到天亮，别给感情伤透，你会迷失方向，别在阴影里彷徨，你会错过阳光。人生是一个人的人生，好与赖只有自己最清，心情也仅是一个人的事情，悲与喜只有自己最懂。走过荆棘历经风雨，谁的脚底下不留几个血印，七情六欲爱恨纠缠，谁的泪水不是捂住左眼右眼流成一片，路走不通要懂得及时转弯，心情不好要学会给心灵撑伞，人生没有如果，但是有很多但是，感情没有对错，选择还有更多选择，生命短暂几十年，到最后还不是一把黄土星落云散，何必沉沦，因为什么都是浮云，不是所有的人都能在原地等你，更不是所有的感情都能够失而复得，有些人不吵不闹不一定是不爱了，却一定是受伤害了，有些人不言不语不一定是不在了，却一定是被冷落了，爱的真所以伤的深，等的久所以失望多，没有无缘无故的离开，没有一朝一夕的失去，你不呵护只有渐行渐远的缘分，你不在乎只有愈来愈淡的感情，别等人走了再哭，别等情淡了再补，朋友不是等你需要时才去找，感情不是等你错过后才明白对方的好，你不变环境在变，你不变朋友在变，你不变人心在变，一生中遇见的人有很多，能真正停留在心没几个，人心不是一朝一夕就会热，感情不会三言两语就会有，人与人之间交的是一颗心，你真心别人才真心，你舍得人家才付出，别冷了一颗对你火热的心，别淡了一份与你真挚的情，再热的心一勺勺泼凉水也会冷，再冷的心一点点也会热，无论是亲情友情爱情都会如此，且行且珍惜，记住一句话，你若有心我怎会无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